娃娃改装的满月，满月自从不能接妆以后，把重心转向了自制娃娃，一个爱好坚持了十多年，只能说是真心喜欢吧。从小我就梦想自己做一个娃娃，所以我其实不光是给娃娃化妆，从很久以前就开始尝试自制娃娃了。最近开始自制娃娃以后，也开始了很多送娃活动，比如给我的老粉送三份娃娃之类的。不知道送娃活动的小可爱评论区讨论，这里不多说了。这个是失败品三号、失败品四号、失败品五号、失败品六号、失败品七号、失败品八号、失败品九号。为什么没有一号和二号呢？一号大概是七八年前开始尝试的第一个自制头，问题太多了，大概做到第一次弄好五官的时候就放弃了，后来搬家的时候直接扔掉了。二号也是差不多的情况，也是早早的就扔了。总结了一下，可以发现我以前的审美是比较偏卡通风格的，后来逐渐向真人风转变。做三号头的时候本来信心满满的，感觉有了之前一号和二号的失败经验，这次一定会成功。可是做到脸部精细打磨好了之后，才发现脸不对称，然后糊粘土去补，结果越补越不对称，搞得我心情烦躁，放了几天。放了几天之后再看，又感觉卧槽，这何止是脸部不对称，整个五官比例都大有问题啊，鼻子太小太小，然而我做的时候居然感觉还可以再小一点。嘴巴后来想加小牙齿，但是本来就不大的嘴，这个牙无处可放，虽然是卡通风格吧，这个比例也过分了点，连我自己都忍不住疯狂吐槽，然后就心灰意冷的放弃了这个头。后来呢，也下意识的去多了解一下人体面部结构什么的。有了前面的不对称经验之后，我想到了 3D 建模，电脑总不会不对称了吧，感觉有了之前的失败经验，这次一定会成功，于是就有了失败品四号。那个时候自己还不会建模，就去淘宝上找人帮忙建模，去淘宝上问了好几家，大部分代建模都是800到1000起步，吓得我这个穷人肉疼了一下。然后找了一个价格相对便宜的，给他看了我画的人设图，就让人家建模去了。然后他给我看的成品正面截图，虽然和我的人设差距有点大，但是建模师也不是圈内人嘛，我就想回来之后后期多打磨一下就好了，然后就非常草率的交钱让他打印了。结果收到之后，感觉这头像被门夹了一样，就是正面看着还行，但是它中间是完全往外凸的，不仅厚度不够，360度全是死角，我顿时心里拔凉拔凉的。毕竟是我亲自跟人家说了 OK 没问题，就这样打印吧，也不好意思再跟人家扯皮，没跟人家要360度截图，是我不对，我认了，那就靠我的打磨自救吧。然后我耐着性子打磨了很久，越磨越没耐心，这头越磨看着越奇怪，已经跟我的人设差了108000里，于是磨了一段时间之后也放弃了。后来在网上不是老刷到这种闲暇时间刷手机，不如来学 3D 建模之类的广告，于是我有了个大胆的想法，不如我自己去学建模好了，不要靠别人，自己的想法还是要自己才能表达清楚，省略一段励志的建模小白打怪升级的剧情，然后就开始自己捏头了，于是就有了失败品五号。这个本来是打算做一个温柔的欧风大姐姐，就是那种欧洲油画里那种温温油油油油弱弱弱不禁风的那种小姐姐，我脑海中已经有那个画面了。于是我卯足了心心捏这个头，心里想的还是那句话，有了之前的失败经验，这次一定没有问题。头捏的差不多的时候，我还截了个图，非常自信的拿软件画了个死亡妆面，然后表面上若无其事，其实内心非常想要被夸夸的把截图发到群里面，然后收到了很多委婉的规劝，怎样怎样可能会更好看一点，哪里哪里可能有点问题，月月加油哦之类的鼓励。等一下，剧情不对啊，怎么没有人夸我这个头好看，怎么没有人夸我好棒棒，一瞬间好多的失落和失望冲上心头，没有人喜欢我捏的这个头。但是我当时并没有放弃，我脑海中已经有这个头的画面了，我想等最后真的翻模出来之后化妆再看效果，结果这个头直接被我给磨坏掉了。然后我又重新打了个四分尺寸，也就是失败品六号。六号到家的时候我本来很期待的，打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发现了很多问题， 3D 打印把很多细节没有打印下来，而且最关键的是我又发现了很多捏头阶段就没有发现的问题，眼眶处理的不对，脖子连接处有问题等等，而且磨着磨着我又发现了其他问题，自制头配什么身体好呢，到时候配身又是个很麻烦的问题，这个头反响那么差，我是不是该好好反思一下自己是不是还有什么问题没有发现，然后开始自我怀疑，怀疑着怀疑着越看越不顺眼，于是我纠结了一段时间之后决定把这个最接近成功的六号给放弃了，着手准备做整体打磨。六号期间我还捏了个失败品七号，本来捏的是个女孩子的，但是感觉越捏越像小男孩，就想先打印下来看看效果，可是我这个人又没怎么养过小男孩，想强行作为女孩子吧，怎么看都觉得不像，于是这个头就放弃了。经过了很长一段时间反复折腾之后，我做出来我的第一个整体，也就是失败品八号。这个失败品八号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有很多肉眼看不到的问题。小时候看过一个动漫叫《蔷薇少女》，里面有个人形蛇会把做失败的人偶给砸碎了，那个时候砸人偶这一幕简直就是我的童年阴影，心里超疼的，觉得就算失败了也不至于砸了啊，多浪费啊。现在轮到自己了，我好像能理解为什么他会把失败品给砸了。失败品八号拼装的时候我是很期待很兴奋很激动的，拼装之后发现了很多很多很多的问题，膝盖厚度不够，关节没处理好，娃娃无法站立，
理，手脚支撑太薄，各种问题。在我做了那么多尝试，投入那么多金钱、精力、时间之后，我本来以为可以成功的八号，居然是个失败品。第一时间涌上心头的情感，不是失落和伤心，是生气、愤怒、烦躁。一瞬间真的想把它砸掉，发泄一下。可能有的人不太理解，这有啥好生气的啊？你心态太差啦！我给你们大概解释一下，这种感觉就像玩吃鸡，好不容易过五关斩六将，从学校杀到了决赛圈，左手 MC， 右手 AUG， 头顶三级头，身穿吉利服，借口被一个拖得精光的男优在拖了屁股，而且手机这时候还卡了，瞬间气得像砸手机一样生气。八号失败了之后，我又消沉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安慰自己，就当八号是个实验品，把八号身上的问题改进一下就可以啦。很庆幸我没有砸掉八号，于是我把在八号身上发现的问题全部整理下来，最后基本上全部重做了一遍，才有了最终的九号。这个视频呢，一是为了纪念一下我的第一个自制娃，二呢也是解释一下，在很多不关注我的人眼里，这个自制娃可能出现的有点突然。我不是突然一下一夜之间就做了个自制娃出来，在那之前我尝试过很多次的失败和打击。我做的时候就是一个人默默的做，在成品出来之前也不好意思发到任何社交平台，导致大家可能没什么参与感。我怕别人对我的作品做出不好的评价，影响我的下一步创作。我也尝试过想让大家一起见证创作的进度。我本来想着这样可能会有一种养成的感觉，也挺有意思的。但是失败品六号就是因为听了一些负面的评价，导致我疯狂自我怀疑，最后放弃了。评价听多了容易影响自己的判断，所以我还是专注做事情吧，不要想那些花里胡哨的东西。六号之后，我也想明白一个事情，审美这个东西没有对与错，只有不一样。不用努力去迎合每个人的喜好，那样会让自己活得很累。就像我每次改娃视频下面，一定会有人说这样一句话：难道只有我一个人觉得这个娃娃不改的时候更好看吗？好像他这样一句话就能证明我为了改一个娃娃花的所有时间，投入的所有精力都是没用的，都是在浪费时间。一开始看到这样的评论，心里还会难受一下。你不喜欢就不喜欢，为什么还要告诉我你不喜欢？这样对你又没好处，我看了还会难受。后来看多了也就明白了，这样对他是有好处的。可能他是真的觉得我改的娃完全不在他的审美上，已经丑到他头皮发麻，看到就气得跺脚。但是他又不能顺着网线爬过来揍我一顿，于是必须得发条评论来发泄一下，这样会让他心里舒服一点。那就发呗，反正我想明白了也就不在意了。喜欢的人自然就喜欢，不喜欢的人你按着他的头也没有用。细心的小伙伴可能发现了，视频开头不是说九号是失败品吗？老粉丝甚至记得我不久前才发过九号娃娃的制作过程，哪里失败了呢？其实九号本身是没有问题的，真人风人设、整体设计、自立、关节可动都没有问题。他唯一的失败的点就是不被市场所接受，开团以来无人种草，这件事让我受了不小的打击，于是每天逃到游戏里回避现实。这也是我最近频繁开游戏直播的原因。一直以来一个人默默学化妆，默默学建模，一个人捏娃，一个人反反复复失败，一个人走弯路，一个人承担反复失败投入的成本，这些个乱七八糟的感受没人诉说，憋久了确实难受。所以每次打开直播间，看看小伙伴们调侃的话语，就会有种放松的感觉。想靠小众爱好吃饭是一件很难的事，你们可以看到我的粉丝数30多万，如果我是个美妆或者美食区的 UP， 可能早已解决温饱问题，可我是改娃区 UP。当然不止改娃区，很多手工区 UP 其实都是用爱发电。我的梦想是把爱好作为职业，接妆那段时间我以为我可以了，但是谁想到接妆把自己身体搞坏了。之前有粉丝私信我，告诉我以后想像我一样把爱好当职业。我劝他，你把这当兴趣爱好就行了，不要投入太多精力，得不到多少回报的。但是这种话我劝不了我自己，我也不知道这塑料小人有什么该死的魔力能让我如此偏执的热爱，明明已经挫败了很多次还是忍不住继续。最近收拾了一下心情，又开始了新的自制旅程。我很好奇屏幕前的你是否也有让你无法放弃的爱好呢？就是那种就算反复失败也能继续喜欢的东西，有一个坚定不移的爱好，这种感觉还是蛮好的。这次打算做一个可爱的小萝莉，希望下个视频能和大家见面啦。如果觉得这个视频还不错，就上 UP 主一波推赞评吧，你的轻轻一点是我做视频最大的动力。谢谢屏幕前可爱的你。